清朝同治、光绪年间，官府腐败，冤狱横生。在浙江，发生了一桩轰动全国的大案——杨乃武与小白菜。此案虽是明案，但牵扯官员之多，案情发展之奇，乃千百年来所少见，被称为清末4大奇案之一。你往哪儿跑？呸！哎，我说，
我借给你的棺材钱什么时候还给我呀？那借钱不还哪行啊？嫂嫂，别再哭了，自己身子要紧呐。别哭了，嫂嫂，要保重啊。哎，你们大家可看看啊，他们家有钱给老公做百日，有钱杀猪请客，可就是没钱还给我借给你们的棺材钱，啊？钱老板，我们家孤儿寡母的。钱老板，这猪是我们抬来的，让葛小大帮着杀的。哎，我不管是谁家的，这杀猪跟这死人倒想要睡棺材，活人就不要从前吃饭了。钱老板，请你高抬贵手，再宽几天。是，钱我们一定会还的。不行，今天非得还清。怎么能这样？人家里人，哎呀，妈，葛小大来了，来来让。哥，妈。钱老板，看在他死去的爹的面上，请你再宽限几天，一定送上。再过几天呢？钱老板，小大他爹一死，豆腐店盘了出去，小大又没满尸，这一家4口。说吧，再过几天还清？求求你了，嫂嫂。好吧，再宽限你7天。要是再还不出，可别怪我钱某不客气。真够狠心的。妈。有这么标致的童养媳，还愁还不上债？让开，让开，让开！妈，小大，快来杀猪吧！小大，来吧，来吧。小大，按老规矩，猪头归你。小大真棒，你看，一刀子就行了。谢谢了，谢谢了啊！来，猪头拿走啊！哎，谢谢小大啊！来，洗洗手去。咱来，小大，把衣服穿，哎，把猪抬下来，来。秀姑啊，秀姑，我这几天病得实在没有力气，家里做忌日道场，我又走不开。你带我到杨二先生家做几天帮工吧。哎，啊，杨兄，施周二兄驾到，未及相迎，赎罪，赎罪，岂敢岂敢，是我们贸然前来，惊扰了杨兄。各位请坐，请坐。这位是临平的徐老伯，今特地慕名而来。这位便是杨乃武，天下文章属浙江，浙江文章属余杭，余杭的文章就属杨乃武。
幸亏过奖了，名不副实。杨兄不仅满腹经纶，而且博学多才，除了平时替别人打抱不平、写状子外，还精通医学，为穷苦人家赐医赐药。进来吧，这儿是我弟弟的书房，你就在这儿帮着打扫打扫，明白吗？嗯。有什么不明白的事，你再来问我。是。赖武兄，徐老伯家产被人霸占，欲上诉公堂，想烦求杨兄代他捉刀。你已写状纸，方圆百里，杨兄可是第一刀笔呀，没有打不赢的官司。两位仁兄不是不知道，我闭门谢客，安心读书，不替人写状子打官司已有多时了。我们也有所闻，只此一趟，下不为例，如何？不是乃武不肯效力，实在是两位仁兄有所不知，正是因为挨抱不平，我才得罪了余杭新道人的太爷，乃武怎还敢招惹是非？从此闭门谢客，安心读书。父母官是得罪不起啊。这位姑娘，你是谁？到我书房有什么事？你为什么不说话？姐姐，她是谁啊？她是葛小大的童养媳，叫秀姑。葛大娘病了，让她替工，今后就让她洗洗衣服、打扫房间，伺候你茶水，怎么样？太好了。哦，葛大妈病得很厉害，我看你有空去给她看看病，开2帖方子，啊。
大娘是急火攻心，又遭风寒，不用担心，吃2帖药，躺几天就会好的。让二先生亲自上门为我看病，实在担当不起。这是药方啊，拿我的折子到仁济堂拿药，不用付钱。秀姑，杨二先生，请用茶。我还以为你不会说话呢。秀姑，还不快代我谢谢杨二先生？是。你忘了，秀姑从来不吃猪头肉、猪内脏什么的。我知道，秀姐是秀才家的小姐。你这一走，就是10天半个月的，这阎王债怎么办呢？到仓前，再和老板商量。你那老板心也够黑的了，趁你爸一死，就把我们家的豆腐作坊连蒙带骗的给盘了过去。说着好听，让你留下当学徒，还不是深更半夜的给他当牛马磨豆腐。不管借到借不到，我都捎个信儿来。妈，我走了。秀姑，杨二先生，请用茶。哎，秀姑，我问你画幅画，好多姑娘都求我画绣花样呢。先生，小白菜，青翠碧绿，质朴无华，毫无粉饰之态。依我看，比那脂粉牡丹更胜10分。
我要把它裱了起来。以后有空，就教你读经、识字。我是个童养媳。唉，你本性聪明，有灵气。再说，令尊也是位教书秀才。若不是战乱，你如今也是位书香门第的小姐。不用顾及别人，我愿意收你为徒。真的？发愣干什么？小白菜，我是仁济堂药铺老板，忘了？这位是新任余杭县太爷的公子，大名鼎鼎的刘大相公。你叫小白菜，好听，好看。小白菜，水灵灵，又鲜又嫩，还好吃呢。谁家的姑娘如此标致啊？太平洞豆腐丝务葛小大的童养媳。一朵鲜花插在了牛屎上，还不曾圆房呢。怎么，公子也想尝尝鲜呐？子越，时无与人也，时无与人也。听其言而信其行。你看这儿，这一撇，这一捺，大有进步啊！大小姐，弟弟，你媳妇儿去世已有1年了吧？做媒的可是络绎不绝呀。我不是准备金秋相试吗？你看，秀姑怎么样？聪明伶俐，心地善良。可惜呀，
如花似玉的一个姑娘，成了豆腐私物的童养媳。怕是命里注定的吧？命里注定的事可不能更改呀。若要悔婚在家，就得兴官动众。秀姑有这种想法？她怎么想的，我不知道。我只知道，女人家应以名节为重，人言可畏呀。秀姑年纪还轻，若是有人引诱她，一时冲动丧失名节，这可是伤英节的事啊！姐姐，你我这是听评弹落泪，替古人担忧啊！来啊，快坐啊！姑娘，麦冬3钱，竹叶2钱半。你救我命了！你带来了吧？你先救救我的命。还有3天，他们孤儿寡母没有办法。3天后抓人抵债，准保你吃上小白菜啊！观世音是男还是女？小孩都知道是女的。观世音非男非女，一男一女。你骗我！我没骗你。观世音生于印度国，名叫马。它是一对强壮、灵巧、聪明的孪生小马，它能使盲人复明，寡妇得夫，断肢再生，沉船获救。传到了中国，称作观世音。不知过了多少代，被传说成普陀山的一个童养媳，吃尽了千辛万苦，当了尼姑，死后又复活，在普陀山海面上脚踩着鳌鱼背，手拿杨柳枝。百姓若有苦难，只要念一声大慈大悲救苦救难的观世音菩萨，他就会显现在你面前。观世音菩萨也是童养媳，也吃过千辛万苦。只有吃了苦中苦，才会甜上甜。真的？大小姐，秀姑，活做完了？完了，大小姐，我回去了。啊，哦，不再坐会儿了？啊，先生教我念佛经，回去还要把意思讲给婆婆听呢。啊，多孝顺的姑娘啊！真是越长越标致了，哪个男人见了都会动心的。你和小大什么时候圆房？我一定来喝喜酒。啊，大小姐，我回去了。这么标致的姑娘，你教她念的哪本经啊？
弟弟，以后还是叫她婆婆来吧，啊？什么意思？我怕外面流言蜚语。我身正，不怕影子歪。弟弟，我是为你着想。他什么身份？你又是什么门第？爹娘死得早，弟媳又谢世，杨门只留下你一脉单传，全靠你取得功名，光宗耀祖。我做姐姐的，也算是尽了心了。姐姐，你放心吧，我不会惹是生非的。有你这句话，我也就放心了。嫂嫂，明天就是第7天了。刚才我听钱老板逢人就说，要么还钱，要么抓人。你还没借到钱吧？我家文清在杭州教书，每个月只能拿回家1斗米。这个，嫂嫂，你先拿去啊。杯水救不了大火。嫂嫂，前有虎，后有狼，快叫小大出去躲一躲啊！我已经关照小大了，这几天让他先别回来。哦，那就好。妈！哎呀，冤家，谁叫你回来的？总不能让你们3个女的受欺负。哎呀，你快走，我有办法对付。哎呀，你快走啊！你，妈，我不忍心就这么走。哎呀，我真是求你了，走吧啊！那好吧，妈，我等一会儿就走。你不就是我的亲一口也不让？小大，你先作死啊！小大啊！你还不快走！我知道，今天小大不该这样对你。秀姑，
阎王斋，比死命。我们家只有一条路，只有你能做到，秀姑，只有你能救我们，只有你。妈，今晚去请杨二先生到我们家来喝酒。你快去吧，妈，你去呀。二先生，这是你爱吃的清蒸鱼、盐水虾。秀姑啊，斟酒。哎，大娘，何必这样客气呢？二先生请。哎，我们家多亏二先生照顾，我这一病，二先生治病送药，秀姑带我帮工，二先生你还亲自教他识字读经。二先生的恩德，我们家这辈子是报答不尽的。唉，区区小事，何足挂齿啊！秀姑，斟酒啊！哎，二先生，您慢慢用，我再去炒几个菜。秀姑，一会儿下来拿。哎，二先生，您喝。哎，来，你也喝一杯吧。来，我不会。嗯，你我让了半天酒，这杯中竟空空如也。二先生，我去端菜，请慢用。不，妈，不能这样。哎，秀姑，秀姑，这是为了我们全家，求你了啊！不，二先生也对你好，你还看不出来吗？今晚的事儿，就你知我知。他知，哎，妈给你做主了，不能，我不能。好吧，那算我没说。快把菜端上去吧，我就上来。
来，算是老师教你一场。哪有老师敬学生的道理呢？哎，来，你不高兴了？是我得罪你了？不，好，我3杯，你1杯。秀姑，我们家是死是活，全靠你了。二先生他是好人，你也不去。